报告，吃饭了。哎呀，来了。哎，你给我吃面条啊？你不是爱吃面条吗？我吃的都养过。这里边什么味都没加。这不有菜吗？哎呀，再吃面条吧。就知道你还会吃面条。是不是？哎，我这都养过的什么都没加，原来这放的，就操，这排，哎，吃吧。哎呦我的妈！